加拿大英文流行榜2022五月第二周排行榜第十位是新上榜歌曲 Pixel This is how we roll 为了爱情不顾一切勇往直前就算再多失意都随心而行第九位是新上榜歌曲吴浩康见字医病将感情问题比喻为病痛病菌会传染情绪也会影响身边的人的第八位陈雷世界与你无关同上星期一样维持同一位置重拾快乐像蝴蝶喜欢花瓣不要爱第七位 JW 黄浩仪纳斯卡线是上星期的冠军歌今个星期下跌六级第六位是新上榜歌曲许廷铿没有人可以为你的幸福负责勉励你和我不要将自己捆绑在悲伤或怨恨之中要主动寻找幸福第五位 Anson Kong Elton Wong Rebound 上星期第六位今个星期上升一级表达在低谷都可以弹起的精神第四位冯允谦报复式浪漫上榜七个星期今个星期下跌两级季军歌曲中游美 Yumi Breaking My Heart 连续上榜四星期描述一份属于少女的悸动暗恋中带有苦涩的甜亚军歌曲是侧田的第一秒上榜五个星期上星期第五位今个星期上升三级冠军歌曲是林家谦的某种老朋友在流行榜徘徊了几个礼拜今个礼拜终于攀上榜首恭喜林家谦便回想起当初手牵手也战斗就弄明白眼前这对不是该相守如轮回念旁留在当下也逐渐消瘦如意表呼应轮流命像悼念长寿加拿大 A1 流行榜2022诚意邀请你每星期投票选出你心目中头三位歌曲记得去到星岛 A1 中文电台网站 a1chineseradio.ca 右边就会找到投票表格留意我们电台 Facebook、IG 和 YouTube 频道公布每星期的排行榜了